一年在衢州开餐饮店，10家倒闭9家，还有1家在倒闭的路上。今年这个行情啊，实在是太难。前2天我一个朋友，去年老婆跟人跑了，去了外地，昨天回来了，问他怎么回来的呢？他说外面更难。1个转让，2个转让，3个转让，4个转让，5个转让，里面还有1个转让，这么一个位置，半年之内已经换了3家店了。2025年6月份之前倒闭的餐饮门店将近190多万家，是去年前年的1.5倍。马上9月底的话，还会有一波要转让的门店空出来。你觉得现在餐饮很好做的话，问外卖小哥你就知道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看大陆节目，我是美玲。最近中共政府推出的社保新规，要求所有的企业都必须要为员工缴纳社保。而这也直接冲击到了中小企业，许多老板诉苦撑不住了，年轻人就业的困境更是雪上加霜。本期节目我们就来一起聊一聊社保新规会带来哪些影响。那有网友说呢，你们不要再逼我了，真的把我逼到了绝境，你们什么也得不到，我现在都难到什么地步了，我都想卖点血来还上的念头都有了，我已经没有活下去的勇气了。我是95年出生的，今年30岁，负债了将近340多万，工厂倒闭，房子抵押，就连同床共枕10年的老公，他都选择要和我离婚。我从16岁开始出来打工赚钱，我从一无所有到现在的负债累累。明明每一年我都在很努力的赚钱，却过得1年不如1年。给你们看，这家关门了，这家也关门了，看到没有？那些给你们转一圈镜头，你们看一下，在街上还有好多实体经济干了就走。倒闭了，兄弟们，恭喜我吧，终于可以解脱了，实在是干不下去了，我先撤了，你们继续坚持。我做了10年餐饮，年前我信心满满的来到这个地方，花了13万个 W， 现在转都转不出去。今年到底是什么情况呀？太难了，我到底还要不要再坚持？5月份之前还没有京东外卖，当时其实还凑合，可以熬一熬。现在写字楼人根本就不会下来吃饭，外卖我拼不过品牌店，现在堂食直接干没有了。我今天听一个做餐饮的说，他们地段不好会死，地段好了房租高还是会死，菜不好吃会死，菜好吃但是出餐慢还是会死，定价高了没人来会死，定价低了不赚钱还是会死，装修太贵了太便宜了都会死，长期没有新品会死，不会运营外卖平台会死，会运营团购搞得太狠，引来一堆薅羊毛的最后还是死，甚至连你门口不好停车通通都是死。哎呀，我脑子都嗡嗡的，又同情又想笑。现在倒闭都倒得这么花样百出百花齐放了吗？9月1号的话给你交社保也行，从你工资里扣。我本来每个月的工资是3500不到，3400多一点，然后社保就扣1500，扣完1500左右的话，大概就剩下1900块钱，我还上个毛球，然后我就不上。大概的意思这个意思，老板呢就说，要么从你工资里扣，要么的话你就自己自愿离职，而且的话呢，你不要说我开除你的啊，是你自己愿意自我离职的，你懂吗？然后今天就填写了一个，我想问一下，有几个兄弟跟我一样的？你们还都在上班吗？朋友跟我说，他睡一觉起来，公司倒闭了，因为社保新规一出，本身今年的大环境已经非常的不好，再加上社保新规一出，老板直接就崩溃了，他说，然后他今天早晨起来已经没有班上了，所以乖乖们，你们珍惜你们上班的机会吧，加油！9月1号还没有来，上海这里是闵行区中心医院附近，我今天走过来这边一看，吓我一跳，这条街上的门面都是休息的，都是没有租出去的。我在想，现在的经济是这样子了，还是9月1号的情况让大家感觉到都放弃了？半年时间过去了，大家的梦好像已经醒了。2025年新开餐饮店倒闭率超过90%，新手开店3个月关门的比比皆是。其实很多网红店排队都是资本做的假象，就是为了收割加盟商的钱。加盟商恰恰又是只会看手机什么也不懂的小白，拿着辛辛苦苦攒了半辈子的钱去创业，最后血本无归。我的烧烤店要倒闭了。
这是我4月份盘下来的，转让费是5万，房租3200，押一付3，总共花了6万2800。这些钱是我6年来省吃俭用攒下来的。可能这几万块钱对于很多人来说不多，但是对于一个在家带了6年孩子，没有一分收入的宝妈来说，真的是很难的。2025年的9月1号起，中共推行的社保新规将正式实行，所有的企业都必须为员工要缴纳社保，包括养老保险、医疗保险、失业保险、工伤保险与生育保险。这新规一出来，很多餐饮业的老板们都炸锅了。在北京经营包子铺的一位老板对媒体说，自己店里有5名员工，按最低基数来计算呢，每月每人至少要缴纳1950块的社保，5名员工就将近是1万块钱，这可不是一个小数目。张华打算10月底租约到期以后呢就关店，他直言这政策压力实在是扛不住了。在广州经营快餐店的一位老板呢，他店里有6名员工，每个月多支出6000多块钱的社保金，现在也同样感到是吃不消。另一位经营早餐铺的老板说呢，店里有2名员工，每个月要多支出4000多元的社保，利润直接缩水了1/3。他叹气道，这生意做的可真的是心累。那还有许多餐饮店的老板呢，都在网上发视频诉苦。一位老板说，完蛋了，餐饮店天都塌了，餐饮店老板该何去何从了。我就想问一下大家，究竟是我们需要社保，还是社保需要我们？那完蛋了，餐饮店天都塌了，餐饮店老板该何去何从了？我看整个闭环已经形成了，我的天呐！医疗法明确规定，个体户老板必须给员工交社保，就算员工放弃那也不行，那也等于你违法违规经营。如果被反咬一口，那恭喜你，家破人亡的大门向你开启。我就想问一下大家，究竟是我们需要社保，还是社保需要我们？反正我活了34年没交上，没别的原因，这些年不管是打工还是开店，都得挣到了3瓜2枣，连吃馍馍都困难，谁来帮我们交一下社保啊？完了！为了让全民交上社保，家长已经开启封管模式。最近餐饮行业又炸锅了，先是5月实施的禁酒令，整个让商务餐饮大幅缩水，5星级酒店都去被迫做外摆出摊了。紧接着呢，又是7月外卖平台的疯狂内卷，虽然我们的单量起来了，但是我们依然赚不到钱呀。现在又来了一个重磅消息，9月1号起，社保新规强制执行。这对于咱们中小餐饮企业的老板来说呀，无疑又是雪上加霜。想要干下去，就必须解决社保的问题。难道今年真的要成为餐饮行业最悲催的一年吗？社保新规不仅冲击了餐饮业，对很多实体店和企业都造成了冲击。大陆网络上一位博主表示，9月1号社保新规实施，这是让所有的实体店都是雪上加霜，必将快速加剧实体店倒闭潮。我相信这个新规正式实施以后呢，将会有很多的实体店、很多生意的老板们都将面临关门大吉的地步，因为确实是扛不住了。一家经营了37年、巅峰时期有2000多名员工的深圳的老牌的钢丝工厂迅达电器，突然宣布解散。原因很直接啊，就是说公司这几年连续亏损，怎么努力都赚不到钱了，所以停业了。万人外企大厂说没就没了。东莞松山湖的天虹科技7月1号正式宣布解散，全员解除劳动合同。这家成立于2004年的 IT 界老牌外企，曾经风光无限，全球排名前10，福利待遇在业内是出了名的好，是多少打工人梦寐以求的神仙公司啊！更难得的是，他们一直坚持招聘传统人士，在业内口碑极佳。最让人敬佩的是，即使到了解散这一步，公司依然给足了员工体面，N+3的赔偿金1分不少，全部兑现。你看昨天干得好好的，结果今天来就全部搬走掉了，老板跑了。我跟你们说，我们厂被我们干倒闭了，你们不相信，再看一下啦，一个人上班都没有，大家在等算工资嘞。我预感今年9月份之后，将有大把的服装店直接不干了，倒闭，因为绝大部分的服装店都熬不过这一波就是上社保，因为很多人真的是赚不了钱，就在生死边缘挣扎。
如果再给员工上社保，他们很难承受得了。听起来社保不多，那就1000多块钱，但其实很有可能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很多人在犹豫徘徊，但就那么最后一点推力吧，就放弃了。另外呢，那些在服装店上班的，可能9月份之后的收入也会大幅的下降。这种下降啊，就是剩下的老板他可能会降低的工资，以此去缴纳社保。这个月是红红火火搞了几天，一个暑假都没结束，这里就结束了，全关掉了。朋友们，今年酒店行业要出大事了。有个酒店大佬说呀，今年9月份1半以上的酒店都得倒闭。为啥这样讲呢？7、8月份本来就是酒店传统的旺季，可今年这2月呀，比往年惨多了。但大家为什么还在硬撑着呢？就是想啊，先熬过这2个月再说。可等7、8月份一过，9月份一到那时候就会出现踩踏性的转让。啥意思呢？就是大量的酒店都要倒闭，而且转让都不要钱。没订单了，制造业的寒风还是吹到了江苏，投资上亿的外资工厂也选择了上岸。秋蝉4叶春啊，人真多啊！我操，挤都挤不空了。广州没事做了，广州没事做了是吧？全回去了，好多大巴车子，后面还有是，全是回去了是，大巴小巴全都回去了是，都在这里等车了是，大巴车是吧？全是了。老板们撑不住，打工人也跟着受牵连，裁员降薪失业比比皆是。一位网友说，第一批因为社保问题面临降薪失业的人出现了，最后受伤的还是打工人。因社保政策面临失业了，一大早被老板喊办公室，让我干完这个月，刚好入职3个月补我半月工资。从9月1日起，公司需强制买社保，老板决定项目外包，我可以做兼职或者降薪2000元，做兼职工资减半，羊毛出在羊身上，资本从不做亏本生意，公司就2个正式员工，另一个正式员工还是他亲戚，不用来公司坐班，外加3个兼职，公司不交社保，在入职前说好多发800元工资，本来可以安稳苟完今年，现在国家强制买社保，老板决定把项目外包出去，很多小公司本身就那么几个人，也明确不买社保，入职前会说清楚。还有网友说呢，我们国家制造业的工厂到底是出现了什么情况呀？拿越南的工厂举例说，他们的订单都已经排到明年的5、6月份了。印度的更加离谱，直接排到了明年的年底。而我们这边呢，还有大批的工人竟然都找不到工作。这边也搬完了，这边是退货回来的，全都搬走了。你看电脑也拿走了，你看全部都拿走了。你看一看，退货回来的全部都搬走，你看看全部都搞走了。这里还有几包，放了几包都拉走了。现在什么都没有了。你看这边电脑全部都搬得光光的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